欢迎收看好熊老师陪你教数学。那我们上一支影片呢，介绍了这个九家族跟七家族换成循环小数的时候会怎么样哦。那特别注意一下，就是我们提到这个九分之多少的话，就是零点多少多少循环。如果是99分之13是循环两节哦，循环一三。那如果999的话，就是循环三节。那如果你999分之12的话，就是循环012哦，这样子。我们在前一集呢还提到说，无穷小数哦，如果会循环的话，就可以化成分数，也就是它就算有理数了。那要无穷而且不循环的才是无理数，才没有办法化成分数。所以我们这一集就是要利用这个九家族哦，来去探讨说，那循环小数到底要怎么样才可以让它变成分数呢？如果你会循环的话。那第一题呢，就是这个 2.33 循环要怎么化成分数呢？好，那我们会利用两种方法，两种方法都很值得会。第一种方法就是透过这个九家族去讨论， 2.33 循环我们把它拆成2加 0.33 循环。那为什么要这样拆呢？大家如果记得的话，因为九家族的那个循环节是跟在小数点后面的，所以这个整数部分其实跟它没有什么关系，所以我们把它们两个拆开来，好，那它就会变成是2又9分之3，因为这个 0.33 循环就是9分之3。 OK 啊，然后再化回这个假分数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从代分数化回假分数是9分之21。那你要约分的话也可以齁，就是3分之7啦。我自己个人是对约分不讲究。好，那这样就做完了。来看方法二。好，方法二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 2.3 设为 A。好，那设为 A 的话，则好，那 10A 齁就会是多少呢？那多少？这个时候停下来，这个问一下学生啊，那学生有机会错的话，他会更有机会只记住怎么样才是对的哈。这个 2.33 循环如果是 A 的话， 10A 是 23.3 三循环，也就是说不是只有23哦，因为你这个点3后面有33333333嘛，所以当它乘10倍的时候，那个33333333还继续着，所以它会变 23.3 循环，而这也是我们要的，因为这样一来两个对减， 10A 减 A 就会得到 9A， 就会刚好把循环节消掉了，留下23减2是21、哦、所以 9A 是21的话， A 是9分之21，可以吗？好的，好，那么来看第二题，这个就可以给学生自己做，那你可以 按下这个暂停，自己做做看。好，那我们来解这一题，要怎么处理它呢？如果用方法一的话，是把它拆成一加上 0.2323 循环，那也就是说它会变成1又99分之23。在这里介绍大家一个技巧，就是我们怎么把这个代分数化成假分数。但很多人想说那还不简单，就是我都会啊。好，那特别说的就是说，比如假如我今天是12又99分之，比如说17好了，诶，那它会变多少？它会变99分之多少呢？好，因为我们的数字系统是就是实进位制嘛，那所以这个12搬上去的时候，你可以去这么想， 12 会乘到99没有问题。那99其实是100减1，也就是说12乘上去会有12个100减1，它是1200减12加17嘛，可以吗？所以17先减12得到5嘛，所以它要变成什么？1205，这样可以吗？就是说拿上去的时候是100减1啊，12个12整数有12、哦、那它放在分子其实是12个99，所以是12个100减1。如果拿下来呢，比如说我今天有99分之871，那变回代分数会怎么样？等于说它在上面是真的有800哦，那800其实是8个99加1嘛，对不对、哦、就是99加1是100嘛，所以它拿下来的时候不是8又99分之71哦，它会是什么？8又99分之71加8
好，所以说你把800拿下来，是拿下8个99的话，你还留8个1在上面。所以拿下来的时候是看你拿几百，上面就要加多少。反过来说，把带分数的整数送上去分子的时候呢，你是变90，那个100-1嘛，所以它是变成是1200-12，这样算起来会比较快啦，比你真的去乘还要快。那讲完给你听了，我们就示范给你看，那多接触多使用就会熟悉。所以现在这里我送上去的话其实是怎么样，100-1嘛，所以它其实是99/123-1是122，这样可以吗？好 ，OK， 那其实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方法二。好，那一般来说，我会给学生做，那他不管用方法一还是方法二，他用某一个有做对的话，我就示范另一个这样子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令这个1.23循环为 A 则，那注意这个时候就不是10A，因为我们一次循环两节。其实这里呢也可以让学生试，就是说你 1.23 如果是23循环，如果是 A 的话，那 10A 会是多少呢？那这个 10A 的话呢，注意它不是 12.3， 它会是，也不是 12.33 循环，它是12.3232循环，对不对？因为它其实后面 1.23 是后面232323嘛，所以你进一位之后还有32323232，这也是一个不错的循环小数的体验。那但是这样一来，你就会发现它没有办法达成那个相减之后把循环节消掉。我们刚刚不是相减之后把这个三循环消掉吗？那你这样，我循环23，你循环32嘛，就没有办法消掉，所以我们不是要这样子。那要怎么做？我们要 100A， 所以这个 100A 会等于什么？那 1.23 进两位，所以是123.23循环。哎呀，那这样子相减又可以消掉这个23循环了，所以它就会变成99A 等于122，所以 A 等于99/122，可以吗？那下面这一题这个一样可以按一个暂停，自己做做看。那这个 0.23433 是循环，看你们要用方法一还是方法二，我们先用方法一做做看好了。如果我令它等于 A 则，接下来的动作有两种，有两种。那这个我先讲我个人比较喜欢的做法啦，我个人的喜欢的做法就是循环节两节我们就设 100A， 所以 100A 等于 OK。 好，那 100A 等于什么呢？所以你原本是 0.23434 循环，所以是343434嘛。那所以我说我乘以100之后到这里来，对不对？然后注意它的 100A 可以写成 23.434343433，可是这样子一来，你就会发现它跟我原本的这个循环34也一样没有对齐啊，也不能够说相减抵消嘛，所以我也不是要这样子我是写 100A， 可是怎么样呢？我的 100A 是让它变成是23.4343434循环。也就是说，来，我们的重点在这里写一下，我们到底要怎么写，包括你要写 10A 还是写 100A， 包括你 100A 要怎么写，唯一的一个准则就是对齐消去循环节。
所以我的循环节在循环在小数点后第二三位，循环两位，循环两位我就设 100A。 那我设 100A 之后，我写的时候也让循环节循环在小数点后第二三位，所以我循环、100A 我不是写 2.34343 循环，而是写 2.3434。23.4 然后 23.4 34循环，那就可以完成我们要的这个对齐然后消去循环节的任务，所以 100A 减 A 等于 99A。 它就会等于 23.2，所以 A 会等于99/232，23.2，也就是990/232。到这里有问题？好，那在这里说一下呢，我们刚刚提到说，有的老师或者说有的教材，它的这个一样是方法一哦，可是它的计算方式不太一样。好，我们这个0.23434循环呢。那有的老师他的做法是，他把它设成 A 之后，他是取 1000A 啦，就是说他是讲说你有几个小数就把它乘几位，那乘 1000A 就会变成怎么样呢？它会变成是 234.3434 循环，等于说乘 1000A 的目的是让它的这个小数循环节一样推齐到小数点后面。那另外他还，那可是你这样就会发现说，我刚讲嘛，这个循环在一二节，那我们的原题是循环在二三节啊，就减不到。虽然说都是循环三四没有错啊，可是减不到，怎么办呢？好，那这样子的做法的话，他还会再多写一个10A 会等于 2.3434 循环，那这两者相减就会留下 990A。会等于232，那 99A 会等于990/232，这样也没有不对啦。那我说一下我为什么还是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，就是说循环几位就设多少。第一个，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我希望它的计算更有明确的目的性。那我的目的是对齐消去循环节，所以一切锁定在循环节的位数上面。好，那这是我的这个切入的角度啦。那当然这样做也有一个目的性，就是它把这个循环节推进到小数点后。然后让我们来刚才的这个方法一，就是利用九家族。那利用九家族的时候呢，在这里就会用到刚才的这个概念，就是说我们九家族的循环循环节都一定是贴齐小数点的。所以说呢，如果我用方法一的话，法一，那没有错，我就需要把这个循环三四贴到小数点上面。那它现在呢，我就有必要把它怎么样乘以十，但是我不去设它是十 A 我们就说这个0.23434循环，我不是平白无故把它乘以十，我就把它提一个十分之一在前面，2.3434循环。那有鉴于我们刚才已经练习过好几次这个九家族的使用的技巧，所以我在这里就直接说它是十分之一乘上怎么样，2又99/34，这样应该有看得懂吧？对不对？好，那来问你，2又99/34是99%多少？化成加分数。那我们刚刚讲的，如果你还记得的话，2又99/34。这个2呢其实是两个 99, 所以它送上去能够当200用吗？它会是99/234吗？不是，因为它只有两个99而已，它没有两个100嘛，它其实是两个100-1，所以它是99/200-2+34，就是234-2 99/232。等于990/
可以吗？再看这个，好，那如果刚才这样讲有懂的话，哦，这个就真的应该要自己做了哦。好， 2.34565 循环。要使用方法一，再强调一次，我们必须要把循环节推进到小数后面，所以我不是平白无故乘100，我是把百分之一提到前面，它会等于百分之一乘上234又99/56。这个时候啊，就是说我刚刚讲的那个带分数换假分数的技巧，如果你没有吸收起来，你现在要算这个就会有一点困难，因为234乘99，欸，对不对？那如果我刚刚讲的你有懂的话，哦，234其实是234倍的怎么样？99/99嘛，所以它是234送上去分子之后是乘100减1，哦，所以它会变成是 1% 乘上99/23400-234+56，可以吗？好，那其实你不要先减这里，哦，你先把这个56并进来，因为它这里两个0会刚好吃掉这个56，只要你原本的这个分，哦，这个带分数上面是后面是纯的真分数，那你这里一定是两位以下，那这样子我送上来的两个零一定可以让你顺利的放进去，所以你就拿23456-234，会变23222，所以它就会变成1% 乘上99/23222，那1%的两个零再补进来就答案了，可以吗？那我们这集的最后要来做这件事情啦，啊，就是要整理我们到底学到了什么，啊，把这个 A 点 B C D E F D E F 循环化为分数，两种方法我们都做，所以方法一也就是使用这个九家族去处理它，啊，那我们要先把循环节推到小数点后，所以我必须要乘100，但是我不是平白无故乘100，我是在前面写1%乘上 A B C， 好，啊，点DEF 循环，也就是1%乘上 ABC 又999/DEF， 可以吗？接着呢，我把 ABC 搬到分子，那现在分母是999哦，所以我是有 ABC 倍的1000-1，所以它是 ABC 000-ABC， 好，1% 乘上 ABC 000-ABC 加 DEF， 1% 乘上。那在这里稍微的提一下，也许有的学生会想说我这个是不是应该要写 1000ABC，啊，其实这么想虽然说有点道理，哦，就是说你 1000A， 你 A1000 嘛， 5000 其实是1000乘以5嘛，对不对？那这个12000是1000乘以12嘛，所以我是不是应该要写 1000ABC？ 就我说这么想有点道理啦，哦，这个给予鼓掌，给嘉奖，但是不需要啦，为什么？那，啊，因为我们的 ABC 也不是 A 乘 B 乘 C 啊，我们的 ABC 也是就是代表比如说123，它也不是1×2×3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不需要刻意把它写成 1000ABC 啦。那 OK， 这里呢我们刚刚讲到 DEF 会顺利的补进这三个动力，哦，000这个位置，所以它变成 ABCDEF-ABC， 分母是999，然后再把两个零乘到分母里面，就会得到这一个结果，哦，所以我们这个 ABCDEFDEF 循环，哦，跟着 A 点 BC，哦，DEFDEF 循环，它就会是99900/ABCDEF-ABC， 它会有一个特殊性，哦，我们可以稍微的留意一下，不用说一定要背，但是要有留意它的特殊的地方。首先分母是一堆9跟0的组合，哦，会有几个9呢？循环几节就有几个9，这就是为什么我前面会比较想要强调循环节，哦，有多长的这件事情。循环三位，这里就有三个9，那有几个零呢？不循环的小数有两位，哦，我这里写不循环小两位是因为写太长很难看，哦，
你们可以自己补一下，不循环小数两位，好，那就会有两个零，上面会是全部你看到的数字扣掉所有不循环的数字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其实是也是有人把它当公式背啦，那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们不是说一定要背它，可是你一定要知道会有几个九是对应到循环节多长，好，会有几个零是对应到不循环位多少，这个部分是比较重要的。那我们来用方法二哈，作为最后一次去复习这个方法二，设 A 点 B C D E F D F 循环等于 A， 则因为循环三节，所以我用1000 A 会等于，注意进一位进一位进一位，那它会变成 A B C D 点 E F 啊，那如果是这样，你后面还要再接一个 D 哈、哦、，A B C A 点 B C D E F D E F 嘛，所以如果你进三位变成 A B C D 点 E F， 它其实是循环是 E F D， 可以吗？但是我们也不是要写这样哈。这个注意啊，不要写。我们要写怎么样？我们要保持循环节在小数点后第三四五，然后循环三位。所以我这个1000 A 呢，我是要让它循环在这里。好，就是说我们一切动作的目的是为了对齐消去循环节。所以我这里是写对照，我们这里是写。A B C D 点 E F， 再写 D E F， 哦，循环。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用1000 A 减 A 等于，于是你的循环节就会消掉，它就会变成 A B C D 点 E F 减 A 点 B C。好，那这个是刚刚没有写好 ,999A 啦。所以 A 就会等于999分之 再乘 100, 就会等于上下同乘100了。哦，也是跟上面一样的结果。OK， 那你应该有看到下一题了齁。我们下一集就要介绍这个，我们刚才都讲说把小循环小数化分数嘛。诶，那如果我出现了一个分数化循环小数会变什么呢？好，你也可以先想一下。那我们这堂课先上到这里。